位于安南区的普华道祭祀，为了迎接国历3月14，一年一度济公活佛的佛诞大典。蜜蜂拄在大厅献台，由主位带头摆上由信众所捐献的寿面甲青果等献礼以外，今年是牛年，嘛以扭转乾坤为主题来布置。其中上特别的，就是顺时钟以代替电车为造型所设计寿酒，号名勇往直前。互信众毋惊拄着困难，通行无阻碍。加上蒸汽火车的带头，强调蒸蒸日上，尤其全球拢接受肺炎疫情的冲击，透过上主讲法，拢会当四季平安。就是因应到咱海峡两岸紧张的这个情势，还有咱武汉疫情延烧不断，造成到咱的人心惶惶经济萧条，民众的不安。所以市长呢，特别遵照指示做这个寿酒在这个属圣诞的时针这佛光的普照会当禅师加持众生会当离苦得乐万事大吉祥。普华道祭祀对去年设计枪棒出级的寿酒造型，到今年勇往直前的列车，别方为了互信众表达献酒礼，佮配合世间局势意涵，每一档拢无共变化，相当难能可贵。另外配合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今年的佛诞取消平安宴甲团拜，毋过维持精彩民俗文化表演，同时加强周边的清洁消毒。欢迎信众安心来接受。咱这次咱有200块到平安宴席，咱来促销民众就是用方便餐咱拢遵照这个，包括进出的人，咱遵照 SOP 的这个流程量耳温、戴口罩甚至讲咱伫大型的活动，包括咱这次的圣诞活动，有真侪众生来，咱拢专门做一个消毒互大家有一个健康的这个环境国历3月14日星期日上午9点，欢迎大家登来市中接受赞。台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